谋身价40多亿，光超生就罚了748万，但为何他90多岁的老母亲却在老家独自生活？这背后究竟有什么隐情？1950年，张艺谋出生在陕西西安，他的爷爷曾是县长，在那个特殊的年代啊，这个显赫的家庭背景成了他一生的累赘。他从小就处处遭人白眼，受人排挤，而命运的残酷远不止于此。他的二弟一出生视力就不好，三弟小时候发高烧，没有得到及时救治，导致终身耳聋。他的父亲临终前啊，最不放心的就是这2个残疾的儿子。他拉着张艺谋的手，再三叮嘱一定要照顾好这2个弟弟。从此啊，全家人的希望都寄托在了这个健全的大儿子身上。在那个年代，张艺谋的人生几乎看不到任何希望。他先后当过搬运工、电工，最后进了陕西咸阳国棉靶场，当了一名织袜工人。而就在这时，他人生中第一道也是最重要的一道光出现了。他就是张艺谋的发妻肖华。肖华出身于富贵的知识分子家庭，却偏偏一眼就爱上了这个一穷二白的穷小子。他不顾家人的所有反对，毅然决然地嫁给了张艺谋。婚后啊，他跟着他住进了陕西农村的窑洞里，每天跟着繁重的农活毫无怨言。他知道婆婆身体不好，就接过了所有重活。他把张艺谋的2个残疾弟弟当成亲弟弟一样对待。更重要的是，他看到了这个男人在贫瘠的生活里那份对艺术的不死的渴望。于是啊，他省吃俭用了很久，凑钱给张艺谋买了一部海鸥牌相机。正是这部相机改变了张艺谋的一生。1978年高考恢复，张艺谋靠着自己用那部相机拍出的一幅幅作品，被北京电影学院破格录取。从此啊，他的人生如同开挂。毕业后，他凭借惊人的摄影天赋和一部部封神的作品，从一个被人瞧不起的摄影师，一步步走向了国师的神坛。而那个为他放弃了大好前程的肖华呢，为了让他安心在外工作，独自一人在家带孩子、操持家务，成了他背后那个最安静也最坚实的后盾。可共患难易，共富贵难。随着2人差距越来越大，这段感情啊也出现了裂痕。在拍摄《红高粱》时，张艺谋爱上了那个如火焰般炽烈的女主角巩俐。据肖华后来在他的自传《往事悠悠》里回忆啊，他是在给张艺谋洗衣服时，从他的口袋里翻出了巩俐写给他的信，信里写道：我想结婚，我希望能得到答复，我期望上天赐给我幸福。面对这白纸黑字的背叛，肖华伤心欲绝，最终带着女儿离开了他。你可能会说啊，导演爱上女主角不是很常见的剧本吗？但同样是享誉国际的华人导演，我们来看看啊，另一位大师李安的家庭故事。李安成名前曾有过长达6年在家里吃软饭的经历，在那6年里，是他的妻子林慧嘉一个人在外面工作赚钱养家，毫无怨言的支持着他的电影梦。李安后来说啊，没有我的妻子就没有我的电影。他的成功啊，是建立在一个稳固的充满爱与支持的家庭基础之上。而张艺谋呢，他的成功却是建立在对那个陪他走过最艰难岁月的女人的一次残忍的背叛之上。这个选择啊，不仅让他背负了一生的负心汉骂名，更可能是在他和他的原生家庭之间画下了一道永远无法愈合的鸿沟。因为他的母亲和弟弟们爱的始终是那个在他们最困难时给予他们最多温暖的大嫂肖华。当张艺谋功成名就，甚至当上了奥运会总导演之后，他终于想起了自己的母亲和弟弟。他想把母亲接到北京的豪宅里安享晚年，可母亲却以不习惯为由拒绝了。他想给2个弟弟买房买车，让他们过上好日子，可弟弟却直接拒绝了他所有的金钱援助，头也不抬着说：你赶紧走吧。他们宁可守着一个小小的修车店，靠着自己的双手过着清贫但有尊严的生活。这份拒绝真的是因为自尊心吗？或许是，但更多的可能是一种无声的疏离。他们无法原谅的或许不是他当年的背叛，而是他为了自己的前程和爱情选择斩断了那段与他们共同的苦难的过去。在与巩俐那段轰轰烈烈的感情结束后啊，张艺谋遇到了当时还是个舞蹈学院学生的陈婷，2人相差整整31岁。陈婷放弃了自己可能有的演艺前程，选择成为张艺谋背后那个看不见的女人。在长达10几年的时间里啊，她没有名分，不能公开和他出双入对。她为他接连生下了2个儿子1个女儿，成了一个黑户家庭。直到2013年超生门事件爆发，张艺谋被处以748万的天价罚款，他和陈婷以及3个孩子的存在才被彻底公之于众。也是因为这场风波啊，张艺谋才终于给了这个为他付出了整个青春的女人一个正式的妻子名分。如今的陈婷早已不是当年那个需要躲在暗处的女孩，她成了张艺谋社交媒体的代言人，时常分享丈夫的工作日常和温馨的家庭生活，为他打造出一个家庭美满、儿女孝顺的完美形象。如今的张艺谋啊，儿女双全，家庭美满，事业上更是无人能及。可那个在陕西老家孤独终老的母亲，那2个在修车店里默默度日的残疾弟弟，就像他人生里一笔永远无法结清的债。他用镜头为我们创造了无数个美轮美奂的中国故事，可他自己的那个关于家的故事，却充满了遗憾、亏欠和一生都无法弥补的苍凉。